Hello，大家好，今天来体验 Linux 发行版的一款系统 Arch Linux， 也可以把它叫做 Arch。最开始我是在一些视频的评论区时不时看到 Arch 这个名词，随后我一搜，那在网上还有一个著名的称呼叫做 Arch 邪教，这就不得不引起我对它的好奇了。说实话，我过往对 Linux 发行版停留在一个比较窄的范围，我人生中安装的第一款 Linux 发行版系统是无班图。因为我的专业和工作都跟 IT 没有关系，所以当时也是完全出于好奇心才去尝试的。那后来自从使用 NAS 设备、软路由设备之后，我开始比较长时间的浸泡在Debian 系统的了解与探索中。那不知道视频前的大家，尤其是非 IT 相关背景的朋友，第一次使用 Linux 发行版又是什么呢？只从大类上说，我用过的 Debian 与无班图属于同一个大家族。这次体验的 Arch 则完全属于另外一个分支，另外一个家族。那么接下来就随着我这位初级爱好者的视角，来一起看看 Arch 的体验。我把 Arch 系统安装在了一台老电脑上，它在我之前的视频中也出现过，就是那台10年前的戴尔商务台式机。我第一个要提到的体验就是 Arch 系统的安装体验。安装过程中，我会想起那句从入门到放弃，因为它跟无班图这类傻瓜式的图形化引导安装方式不同。我每次安装 Arch 系统，每一步都是通过命令来完成的，比如输入命令、手动连接 WiFi、创建硬盘分区、安装引导程序、安装桌面环境等等。这样的方式对刚刚想入门的用户来说确实不太友好。当然，现在也有了 Arch Install 的脚本，可以让安装流程更加简单化。在一定程度上降低了安装难度，但以我个人亲身经历来说，对于有时间精力的用户，建议还是一步一步的通过命令来完成。这样做或许可以帮助像我一样的入门用户去了解 Linux 系统一些主要模块是什么，还有它们是怎么工作的。在网上我们也能找到非常详细的 Arch 系统安装教程，有的作者的教程事无巨细，真的非常棒。所以参照这些教程，用命令来操作也没有那么可怕。第二个要提到的就是 Arch 的桌面使用体验。桌面环境我安装的是 Wayland 和 KDE Plasma。安装 Plasma 之前我想的比较简单，主要是之前已经体验过 GNOME 和 XFCE。系统安装启动进入到桌面后， Plasma 呈现出的效果和现在的 Windows 11比较接近，像底部有 Dock 栏或者是叫任务栏。任务栏左侧类似于 Windows 系统的开始菜单，任务栏的右侧是日期、系统音量、网络和正在运行的一些后台程序等等，它跟 Windows 系统的界面很接近，甚至呢，它也有一个快速显示桌面的按钮。查看文件目录，我借助的是 Dolphin 文件管理器，可以变换文件夹的显示方式，也可以调整文件夹图标的大小。窗口左侧有常用存储位置、远程位置，比如挂载的局域网共享，最后是本地存储位置。像这里显示的 SDC2、SDC3 这两个分区是在系统安装时做的硬盘分区，格式是 ext4。SD2 路径下是 Arch 的系统所在之处， HD3 下是 Home 目录，创建的用户目录都在这里。再下面的 1.8T 是2块 1T 的机械硬盘组成的阵列，我借助的是 MV-ADM 组成了 RAID 0，主要是用来存放数据。我这里组 RAID 0只是为了测试，在实际中并不建议长期的单独使用 RAID 0阵列模式来存放重要数据。左键单击程序启动器菜单，那点开设置，这里有很多选项，像修改桌面壁纸、桌面主题、文字字体等等，诸如此类跟系统设置相关的操作都可以在这里完成。如果想要修改任务栏的显示，可以在桌面右键选择进入编辑模式，可以调整任务栏的大小、位置以及显示效果。总体来说 KDE Plasma 显示的效果比较接近 Windows 系统，对于新手来说上手也比较容易。第三个就是常用的软件体验。一套电脑操作系统的体验，除了桌面交互带来的直接体验之外，还需要看这个系统的软件生态。我这里具体到3个维度来说说我的体验，像适配这个系统的软件的数量、软件安装的难易程度，还有软件本身的质量。在适配的软件数量方面， Linux 平台显然不能跟一家独大的 Windows 平台相媲美。
举例来说 ，KDE 集成了一个名字叫 Discover 的软件，我们可以把它简单的看成软件中心或者是应用平台。在安装好 Qt6 框架之后，就可以通过 Discover 来安装 Arch 官方仓库的软件。它汇集了不同类别的应用。当然，这里也有一个系统提醒，是说对于 Arch 的维护人员来说，并不推荐用 Discover 来管理 Arch 官方的软件，更推荐的是通过 pacman 命令来进行管理。不过我们还是在这里可以看一看官方仓库的应用情况，种类倒是挺多的，但实际上数量并不多。比如我想安装腾讯 QQ， 在搜索框搜索关键字根本搜不到。直接来到聊天的子类里边，列出的这些应用，我除了那款蓝色的应用之外，其他的应用我也不熟悉。在其他的分类差不多也是这种情况。不过这些没关系，我们还有解决的方法。如果想继续通过 Discover 安装应用，可以在设置里边添加一个名字叫 Flatpak 的软件源。我们可以把 Flatpak 看成第三方软件中心，但是它的运行模式比较特殊，它提供的软件工作时是运行在一个隔离的沙盒环境里。它的优点呢是软件数量丰富，而且因为沙盒机制，对于宿主级来说是比较安全的。添加完再去 Discover 软件中心，可以看到应用数量明显多了。如果是来自 Flatpak 的应用，在界面上也会有标记。这时候再去聊天的子类下面看，就有一款 QQ 应用，上面有 Flatpak 的标记。现在就可以正常的安装 QQ， 安装完之后正常启动。也正是因为它们是运行在沙盒环境里，所以它的缺点呢是耗用的电脑资源相对比较多。这样来看 Flatpak 的缺点对于一些非常低配置的电脑来说就不怎么友好了。除此以外，还有没有其他的安装途径呢？当然也是有的。接下来就要请出 Arch 杀手锏之一 AUR， 它的全称是 Arch User Repository。AUR 能提供大量用户自己创建的软件包，可以让我们更加灵活安装和管理许多官方仓库没有的软件。打开 AUR 的网页，搜索框输入软件名称关键词，这样就可以查询到有没有你想要的软件。那么问题来了，怎么安装 AUR 仓库的软件呢？这个就是 AUR 的缺点了。当然这个缺点是对于新手来讲的。安装 AUR 仓库中的软件需要记住命令行，它也有两种方式。第一种是安装 EA 工具，然后通过命令去安装软件。第二种，在 AUR 网页搜到软件后，复制这个链接，然后把软件包用命令下载到本地，最后通过本地编译之后完成安装。这两种安装方式无论如何都是要借助命令才能实现。现在嘛，养成使用命令行的习惯之后，我觉得确实更方便一些。对官方仓库的软件就用 pacman 的命令来管理，对 AUR 的包就用 EA 命令来管理。好的，那么通过以上这些方式，这样就能基本保证我能顺利安装一些常用的软件。说完 Arch 平台的软件数量、体验和安装体验之后，我们再来说说软件质量方面。我分为了两个角度。第一个，有很多免费而且为 Linux 平台适配的软件，比如 VLC、OBS 还有 LibreOffice， 像这类项目呢都是开源的项目，开发团队并不是传统的商业公司，这些软件质量往往都很高，而且很多都是小而美，所以在用户群体中也有很好的口碑。在这里要向这些团队和作者表示崇高的敬意。第二个就是一些传统商业公司开发的软件，这类软件的特点是他们在 Windows 或者是 macOS 平台有着庞大的用户群体，但是一些大的商业公司未必看得上 Linux 桌面用户的份额，所以没有为 Linux 平台专门适配，或者是它不好好适配，导致的问题就是一些想用的软件要不就是没有，要不就是不好用。对于国内的用户来说，比如微信，为了能在 Linux 平台用上这些没有适配好的软件，一些大神就出手了，像 Arch 的 AUR 仓库中第三方作者的软件，不过这些项目基本上都是他们在为爱发电，加上作者时间精力也有限，用起来的体验也有好有坏。但是在这里还是要感谢这些无私的大神们，
正是因为有了他们的无私分享，才让 Arch 的软件生态越来越的丰富。总体来说，我是一位重度的 Windows 系统用户。这次尝试Arch系统，我要去适应 Linux 系统的软件生态。很多情况下，我需要找到平替软件，确实会耗费一定时间。不过我把这个过程当作探索和学习了。说完软件生态体验之后，另外要提的一部分是特殊的软件群体。对了，游戏。我的确不是重度游戏玩家，但是这次我还是在 Arch 上安装了 Steam 平台，简单的体验了一番。看我的游戏库里边游戏少得可怜，我最喜欢的一款游戏来自2星的《五星好市民》。游戏启动运行起来之后，跟之前在 Windows 平台上差不太多。我也可以接一个第三方手柄。我这台 Arch 电脑上原先没有蓝牙设备，我之前根据Arch论坛的推荐买了一个 USB 蓝牙接收器，通过蓝牙连接游戏手柄，系统能完美识别。这里还有一款我很多年前在 Steam 上买的 FM2017。FM 对硬件的配置要求并不高，所以自然可以流畅运行。说到这里，威社现在开发的最新版本的 Steam OS 平台就是基于 Arch Linux， 它最开始是基于 Debian 研发的。实际上并不是所有的游戏都原生支持 Linux 平台，像我玩的 GTA 5本身就不支持 Linux 系统。这些游戏之所以能在 Linux 系统上运行，就要得益于威社开发的 Proton。简单理解， Proton 是一种兼容层，主要的功能是让原本只能运行在 Windows 平台的游戏可以在 Linux 系统上运行，而且资源消耗的比较低。至少我玩的时候并没有觉得和我之前在同硬件配置的 Windows 平台有什么区别。 Proton 的功能要在 Steam 客户端里边把对应的设置打开，在客户端中它有一个专属的名字叫 Steam Play， 这样在Arch上就可以畅玩 Steam 上的大部分游戏了。在这里还推荐一个网站，在这个网站上可以查到 Proton 对哪些游戏有支持，以及它的支持情况是什么样的。以上在这些桌面环境的体验其实并没有体现出 Arch 的独特之处，哪怕换一个其他的发行版，体验都很相似。所以前面体验桌面效果这一趴呢，更多的是在体验 KDE Plasma。 就像我要吃一份米饭，不管这份米饭是放在碗里还是放在盘子里，盛饭的容器虽然不一样，但是我最终直接品尝到的只能是米饭。那相似的底层的系统 Arch， 在桌面环境中我就是没有办法直观的感受到。对于新手的我来说，什么时候能直观的感受到呢？好，接下来就来到 Arch 系统更新维护这一趴。Arch 最大的特点是它采用了滚动更新的方式，这就意味着它没有系统版本数字号，不像乌班图 Debian 发行版每隔几年都有一个大的版本更新。只要 Arch 用户想更新，可以每天一开机就执行更新命令，更新的频率完全取决于用户自己。这一块就是我能直观的感受到 Arch 的特别之处了。接触 Arch 的时候，我还听到了一个词叫滚挂，意思是滚动更新之后系统挂掉了。经常看到有网友说的滚挂警告，滚挂这个词可能会让一些新手尝试 Arch 的想法戛然而止。不过可能是我用 Arch 的时间不长，还没有遇到系统完全崩溃，系统无法启动的状况。但是我也遇到过其他问题，像有一次在更新完系统后无法进入桌面环境，根据报错的代码查阅了论坛，最后也没有解决，我就干脆再重装一遍系统。在这一次之后就没有遇到过什么严重的问题了。话说回来，至于为什么会出现滚挂的问题，以我个人的实际经验来说，这种滚动更新的方式确实要激进一些，就有可能导致软件包之间的依赖关系在更新时发生冲突，然后导致一些软件无法正常工作。还有可能是因为新的内核和驱动可能与旧的硬件不兼容，都可能导致系统的不稳定。为了应对滚挂的风险，我查询到的其中一个建议是使用支持快照的文件系统，比如 BTRFS。 一旦出现问题，那就可以利用快照恢复到以前的状态。还有的建议是选择稳定版的内核，然后选择可靠程度比较高的软件包，这样一来或许能在一定程度上降低挂掉的风险。从安装 Arch 到后面的开始配置使用 Arch， 不能被绕开的一个英语单词是 ArchWiki。
Arch Linux 是一款由社区负责维护的非盈利性质的项目。与此同时，它也为用户提供了一套全面的说明指引，就是 Arch Wiki。Arch Wiki 对新手很友好，很多司空见惯的问题都能在这里找到答案。Arch Wiki 的一个目标呢，就是让 Arch 用户培养靠自己动手解决问题的能力。如果在 Arch Wiki 中不能找到答案，还可以去 Arch 论坛寻求帮助，只是要遵循社区的一些基本规范。我挺认同其中的一句话，我觉得最后一句放在所有自由开源的世界都是如此。在这个独特的世界里，即使你是一位新手，也没有人会歧视你，很多爱好者都是从新手成长起来的。但千万别只会一味的索取。总体上，我使用 Arch 到现在并没有什么不适。当然，我这台Arch主机更多的是我把它当做备用电脑来使用。好的，关于 Arch 直观的系统体验先暂时告一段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Arch 系统能不能作为服务器系统。首先，我肯定是不推荐 Arch 作为服务器系统的，更准确的说，不推荐 Arch 只做服务器系统。因为滚动更新的模式并不太适合需要长时间稳定运行的服务器，但是让 Arch 做一台兼职服务器，那肯定是可行的。有点像我们使用的 Windows 电脑，不是也照样可以用来兼做文件服务器或者是视频媒体服务器吗？ Arch 毕竟属于 Linux， 所以很多服务照样可以运行在 Arch 上。除了部署的命令有所区别之外，方法和思路跟其他 Linux 平台大致相似。比如安装上3版，这台 Arch 主机就可以变成为文件服务器，借助 Docker 或者是 Podman 可以来部署各种容器。加上我这台 Arch 主机有 1.8T 的硬盘空间，我可以用这台Arch 主机下载和存储视频资源，然后再部署 Jellyfin 或者是 Plex 让它提供视频媒体服务。为了更方便的管理这些服务，我测试安装了 Cockpit， 它能够提供一个简易的 Web 界面。在 Cockpit 的 Web 界面，我们能够看到系统的运行状态，在网络管理里面对网络进行管理，硬盘管理里面可以创建 RAID 阵列。Cockpit 提供了虚拟机插件，安装好 KVM 的相关服务后，就可以在这个界面创建和管理虚拟机，像创建一个 OpenWRT 虚拟机做旁路由，创建一个 Windows 虚拟机。此外，还有用户管理的插件。Cockpit 提供的插件数量并不多，只包含一些最基础的功能。毕竟嘛，它也并不是专业的 NAS 管理界面。这样看下来 ，Arch 作为服务器技术上没有任何阻碍。当然，推不推荐就另说了。好的，那以上就是我对 Arch Linux 系统的体验。使用下来，总体我感觉挺好的，目前已经稳定使用了5个多月。后面呢，我也会去找一台笔记本电脑，继续尝试安装使用 Arch。看看到时会有什么样不同的体验。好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各位朋友的观看，下回见。